往前面这边来，往这边来，往这边来，别在门口撒。我的天！小惊喜吃到了没？小惊喜吃到了没？吃到了，吃到了啊！往小惊喜那撒点，快快快，往小惊喜那撒。头哥，你还在那儿浪，吃的都吸引不了他。小惊喜在那儿。对。啊啊！好，够了。好了好了，撒，你先给他撒了。撒了给你们。你撒点，你别那么的贪心。就剩最后一把了。你别贪心，三浪。小丑。头哥那可不，兄弟们，天天没了，真没了，天天心里就那些母猴还在树上蹲着呢，还在摇猴呢。兄弟们真没了，你们可以了，今天吃两袋花生了。反正不管多少吧，都吃到了啊，小猴崽子们也吃到了，就是吃的多少而已啊。小薇尽力了啊，熊猫可吃到了，是不是？熊猫不接鞋带了，不接鞋带了。你看它食囊里，塞得鼓鼓囊囊的啊，都吃到了，可聪明了，他们会先塞到食囊里，然后慢慢再吃。没了，你看那个小猴扒他妈妈的手，小惊喜他没吃到估计，但是妈妈吃到了。你看那个猴估计是肠胃不咋好。哪一个？就那个刚刚一直想吐那个猴，那个那只。对对的吧。啊。慢慢消化。慢慢消化。老太太今天吃美美的，吃美美的是不是？老太太坐姿太优雅。那可不。完了。一阵风，你看这小腿都没岔开，比我坐的都淑女。哎，你们带花生、玉米啊？哎呀，小猴，你们别往我身上扒了啊！哎，你看，嗯，像小惊喜在这转来转去，你吃个小皮乖哦。没了，这下真没了啊！真没了。带点瓜果蔬菜类的啊，你像冬天来的话，就可以带点。水果，然后这个现在来的话，其实坚果类的是最好，因为它在野外是不缺这种水果类的啊，可以带点坚果类的。嗯，小惊喜又到美牛边上了。两个兄弟的头好大，头大，然后腿长，看看小猴子开始玩了，没事就是玩。嗯、啊。知道我们的门为啥这么的那个啥，他们手速为啥快，他们先塞到食囊里，每一个小猴子的食囊里都是鼓鼓囊囊的，他先到塞到食囊里，然后闲的时候再慢慢的开始啊吐，然后拨出来，然后开始吃。那个强制梳毛，你这美妮儿群的猴子都是啥情况呀，都这带娃的都是这情况，你看扒拉着小腿就强制梳毛，嘴瓢了，都给我整饿了。没了啊！没了，太太。你是不是该上基地去了？你们该上班了，再喂真饱了。嗯。没了啊。咱就是说，他跟大帅像不像？咱就是说，好像呀。你们这个回去可以扒拉一下我的那个视频，我有一个大帅吃西瓜，用小叉子吃西瓜的那个视频，你们可以看一下。就是。辛苦了，阿姨，今天都得最后一天了。就是他在那个脱毛的时候啊，脱毛的时候，夏天的时候，那个视频真的是一毛一样，感觉。下一次撒车绕着那毛撒，是不是？靠着那枪别撒上。柴手手的小美妮儿。就没办法那么撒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囧宝可会直接拎着塑料袋子出来了，是不是？囧宝可会找靠山了，不是找三愣就是找老太太。我感觉你看他不咋跟着平头，平头会揍他。没有。平头真揍他。游客的包要回来没？没有，那个是他袋子，他里边没有贵重物品，他就是吃的东西。嗯，老太太特别好看，头打他那可不。小手揣一揣，新碗了是不是？老太真没了，新碗了，中房的都中了，门锁了。抓下。三分钟都算了，要不你先防我们这位，先防我们这位。我开个门。嗯、平头不爱呼啸。没有了，没有了。没有老太太，真没了，老太太真没了，我有肯定给你啊。他
雪寻梅，咱们今天两点半左右的时候，帅群是在我们门口的，给他们喂的是吃的更好啊，喂的是提子、花生，还有那个还有啥，还有大枣啊，喂的是这个，还有西瓜，我们今天吃的这个西瓜，然后喂给他了啊。所以说大家放心，咱们这个直播的话只是一部分的内容，那我们这个在下播的时候，我们的工作就是有专门的饲养员会给他们投放食物的，咱们五龙口景区的猴子都是温饱小康水平啊，所以说大家尽可能放心，放心吧啊。会打不？那天看到帅跟那个老太太见面，帅就直接上基地去了，就没有打，没有正面冲突。现在三个号都开播，那大家好忙呀！谢谢大家对五龙口景区所有主播的支持和喜欢啊！哎呦，你可别上我的身上，扒拉我的手机，你别踢他。我没有踢他。啊，你要不要踢他？我怕他拿一盘你的手机给你。没事，我的手机顺走了就直接换一个。有钱喂，魏总有钱。你给我说。有米。哎呦，这谁啦？三愣。三愣你。哎，三愣你干啥？三郎真的是野心勃勃，真的是到时候了，是不是？到季节了。到季节了。头哥怎么办？你看头哥。小，哎呀，小囧又开始了。小囧真没了，囧真没了。没了没了。没了没了没了。要下班了都。嗯，你要下班了，你们也要下班了。呜。你看嘴里都那么多，你还要？不是，我感觉小囧他的眼睛是有啥？他有色眼症吗？囧宝。他的眼我感觉有时候都老睁不开那种。你觉得他有没有一种可能是他困了？困了，晚上干啥去了？是大帅太难见到他，他主要他过来的点儿老不在咱们的直播的时间点啊，两点多他就到我门口了，两点多的时候他就来这半个小时他就走了，知道吧？我感觉哪一个？我听你们一直在喊一个小猴子的名字，那个叫囧囧宝，囧宝，嗯，他眼神就是他的脸。长得像囧字儿，他叫囧乖乖，然后大家都说爱称叫囧宝，社会猴，谁社会猴？囧宝吗？对，一个等级低下的猴，然后硬是凭借自己的社交能力跻身跟猴王在一起，天天跟着猴王。不愁吃不愁穿。最大的那个是猴王是吗？不，最大的刚刚那个是二猴王。不是体型最大就能当猴王。对，猴子走了啊，他们要上山去了。猴子走了，我们也要下播喽。来这，跑来，老太太，你来这儿，再给你弄点花生，好不好？有，我们那儿还有，你把全装来了。没有。啊，那不就行？走，那走，乖乖走，走。你来一把，老太太。来，跟着我们，快走，走走走，老太太，你给他掏掏包，啊、快走。这边好像有猴群吧？他不敢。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没有猴群。没有。来，哎呦呦呦！啊，这速度，我去拿，你挺住，你挺住，我去拿。对，老太太有点怕三愣啊。你怎么拿？你上哪儿扶？拿着啊！我去拿。没有呢，还有九分钟，全给他了，全给他啊！哈，冲冲冲冲！冲冲冲